我们现在去打开自己的相簿，是我想要去背，我想要去背，那怎么做到这件事？好，关于 iPhone 的做法，下如何做去背这件事？去背。好，你的相簿里面有很多很多的照片，我想这是毋庸置疑的。如何快速去背？我们要用浏览器，我们要用浏览器。好，首先在我们的那个就是最常使用的这个 APP 这个区域呢，点选浏览器。当然你要是 iPhone 的话，你当然就是点 Safari， 对不对？对，那如果你是安卓的手机，应该找得到 Chrome 浏览器。好，接下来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地方，麻烦请输入 remove.bg， 就是英文字啦，去背 remove 是不是叫做移除？ bg 就是 background， 就是背景。好，所以请输入英文字 remove.bg， 可以吗？ remove.bg， 然后点选什么？点选到到这一个图示。好，点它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接下来我们现在是不是有看到这个上传图片？你要先把你要去背的图片传上去啊，所以怎么做这件事情？所以点选上传图片。好，点一下上传图片。那接下来呢，接下来他就会说，那你的图片是要来自于什么摄影机，就是现在直接拍，还是浏览，还是之前的图片，就是你下面往上去做一个调整。举例来说好了，我现在这一张就选一张图片就好了，选好了吗？然后点完成，然后他就在背后去做运算。你有没有看到，就是他把人留下来，其他的全部都去掉，可以吗？你们觉得满意吗？你只是把一张照片传上去，我们后面会用手机教你做贴图，手机要做海报，可以吗？所以你一定要会做去背这件事情，可以哦，可以，都不理我，我要下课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已经做完去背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？现在我们是不是要把这张去背的照片存起来，存到自己的相簿里，对不对？对， iPhone 不用做了， iPhone 不提供任何装置读入，除非拍照。所以 iPhone 这时候要怎么做？你就只能按住 Home 键跟电影键，知道吗？你就只能这样抓图，你就只能这样抓图。但是我还有绝招，我还有绝招，可是因为没有办法用手机来秀给你们看。好，如果你今天哦，你是使用安卓，哇，安卓太好了。为什么安卓太好了？安卓它可以把这张图片抓到你的相簿去。怎么做？在这边是不是有看到下载？下载就点它。然后接下来呢，
接下来点选下载之后，有看到啊、哦，这边，你就把它下载下来，可以吗？好了，因为我已经下载了，我就反正就点一下它就好了，可以吗？我已经下载下来了，那请问下载的相片会在哪里？好，去相簿里面找。所以我现在先关掉，现在先离开这一个 Chrome 浏览器，刚刚打一个网址叫 remove.bg， 好，关掉。那我现在就要去我的相簿里面找咯。我的相片，首先第一件事情，打开 Chrome 浏览器，请上面这边输入 remove.bg， 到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在这个地方是不是看到Upload image， 好，点它，然后我们去找相片。好，比如说这一张照片，然后完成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它就去做去背，反正就是人以外它都会去掉。好，其实它在这边还有 edit， 我觉得这 edit 也很好玩，可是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下午回来我再跟你们介绍这个 edit。记得就是这个 download， 点选 download 之后，然后把它打开，开启之后，记得这边这个分享，你可以把它先暂时分享到。像例如说我想要直接上传至相簿，可是我因为没有账户，你们要是有账户应该就直接传出去了。好，所以我就暂时先放到这边，然后接下来记得点它去下载。就已经会在我们的相簿里了。你看相簿，点它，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张照片，这边有第二张照片，可以吗？以上就是去背的快速做法。好，所以去背的方法，我想应该很容易完成。我们再来快速的做一次，因为它去背里面有一些很棒的那个 edit， 我们来跟各位分享。首先如何去背呢？所以第一件事情，照片去背的方式，第一件事情就点选这一个 Chrome 浏览器。点选 Chrome 浏览器之后呢，麻烦请各位网址的地方请输入 remove.bg，也就是 remove.background 这一个网址，这是一个网址，然后点选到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透过，如果你出现是繁体中文，那这边就是上传图片，英文就是 upload image， 其实看到中文英文都无所谓，反正就是把一张图片传上去，点选 upload image， 然后接下来我们挑选一张图片。好，例如说假设我现在，我们来挑这一张图片，然后完成。接下来呢，它就会把只要是人的部分它会留下来，可是其他的部分它就会把它整个都去掉了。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大致上看到，如果说你觉得这个影像的部分呢还需要做一些修改，其实它在这个地方有 edit， 我们可以再进行编辑。所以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dit 在这个地方呢，它主要就是它可以把一些什么背景去做一些调整，背景像例如说这样子
这样子的背景，好像感觉就是人有跳出来，好，这个其实叫做景深的效果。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印象，好像感觉就是这是原本的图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现在变成是这个样子，好，就是把那个背景啊再做一些处理，其实这样子都还蛮好看的。那如果说假设我们今天我们希望说做成这样子好了，这个图片也可以下载下来，就是点选这一个图示，然后进行下载。然后接下来这边是不是有一个 download image 跟 share image？ 好，例如说我直接把它 download， 直接把它下载下来，然后点选这个下载。可是不晓得它放在什么地方，那因为我也不知道它放在什么地方，所以我就把它点开启。就是我还是用分享的方式，例如说点选这个分享，然后传送，例如说透过 LINE 传送给别人，好，上传到相簿。然后我这边我必须要先登录，因为我没有登录这个 Google 相簿，所以我就只好选择例如说用 LINE 的方式先到某一个群组，好，然后就直接分享。分享完毕之后呢，我再把这张图下载下来，直接存放到相簿里，就是按住它存放到相簿里，点一下存放到相簿里，然后这样子就等于说把图片储存好了。